哦，今仔日大家是来耍得真欢喜。啊咧，这是啥货？哈，原来是云林科技大学的学生啊。应外事吼，今年伫遮欢喜办了同窗会啦。啊，若想到同窗会呢，我就有一句诗要念互大家听，迄就是官家公主乐逍遥，邻家美女个个娇。有人与我同窗会，嘿嘿，万世风流也甘心啊！所以呢，各位同学，明年若无来的人吼，后边无来的人吼，你本来会足后悔的哦。啊，伫遮先甲你预告一下吼，后边的主办的人会是什么人呢？是我啦！哦，你哦，啊，什么人？Jesse Dan, alright? Okay, see you next time 哈，拜拜。拜拜。